它这边有个安全开关的。开关。哦，往上是锁住，扳机压不下，往下后扳机才压得下。对。它开的话，这边长按就开了。开关长按。它放钉子的话，从下放这里。钢梁钉、水泥钉、钢梁钉都可以。一定要有钉子才可以做击发的动作。这下去后，把它往后拉，再把它放回去就好了，然后就可以来做击发了。好，来击发。它一样有安全开关，压着就可以。